镜头中，雄性雪鸮抓到了猎物。这是一只棕色的旅鼠，它把猎物带回巢穴。在这样的罕见平静的日子里，它确实可以投入大量时间狩猎。当幼鸮还这么小的时候，把食物撕碎成小块是雌鸟的工作，因为那些小雪鸮如果吃到大块食物，可能会噎住。由于眼睛的结构特殊，当幼鸮离它脸这么近时，雌鸟看不清它们。不过它喙上的刚毛帮助它感知幼鸮的位置。这里没有其他雪鸮，难道是因为它们知道食物不够吗？像这些斑胸滨鹬和红颈半蒲鹬这样的鸟，偶尔也能抓到。但对于雪鸮要成功抚育幼鸟来说，必须有足够的旅鼠作为猎物。但问题在于，在整个北极地区，旅鼠的数量可能完全无法预测，即使在很小的区域内，它们的数量也可能随时爆发或消失。在整个夏天，对于雪鸮来说，繁殖完全是一场赌博。往年在这片苔原上，曾有超过30对雪鸮同时繁殖。如今这地方空空荡荡，只有这一对雪鸮在此繁殖。研究员发现了一个被遗弃的巢穴，这不是个好兆头。他们越来越担心我们这对雪鸮也会失败。目前巢穴里能数到的小雪鸮有5只。随着它们长大，它们需要大量的食物。在这个阶段，幼鸮尤其需要依靠成鸟的体温保暖，尤其是在这样寒冷有风的时候。由于没有制高点可以瞭望，雄鸟就这样盘旋在空中，利用它的锐利视力扫描下方苔原，寻找动静。它不能错过捕猎的机会。雌鸟负责保护小雪鸮们的安全和保暖，狩猎只能由雄鸟负责。现阶段的小雪鸮们很脆弱，它们要特别提防其他捕食者。随着海冰融化，北极熊成了威胁，它们被迫与雪鸮共享这片苔原。如果北极熊发现没有成鸟看管的幼鸮，北极熊就会把它们吃掉。雪鸮驱赶了这些北极熊，它们开始沿着海岸线移动。不过雪鸮必须要警惕北极熊有去而复返的可能。雄性雪鸮并非不够努力捕猎，它无法规律地运送食物回来，是因为周围的旅鼠实在太少了。这迫使雌鸟要自己出去狩猎。幼鸟太小，雌鸟本不应该离开小雪鸮，但现实很无奈。
最小的幼枭才出生几天，他应该在那里保护他免受刺骨寒风的侵袭。雄性雪鸮抓到了一只小鸟，是一只半璞玉。此鸟急切地想让它再次出去狩猎，它则过来负责喂食。这个地方根本没看到多少半璞玉，雄鸟能抓到这只鸟已经很不错了。鱼鼠真的如此难找吗？一只小鸟远远无法满足5只幼枭的胃口。然而资源有限，往往只有最大的幼鸟最先得到食物。有时雄鸟一连几个小时都不回来。猎物的匮乏迫使雌鸟一次又一次离开巢穴。研究员开始担心情况可能变得糟糕起来。没有雌鸟在身边保暖，幼枭们正在土丘下方寻找避风处。它们太小了，还不能离开巢穴，这种行为以前没有被记录过。研究员看到这种奇怪的行为，很担心。此时，最小的幼枭才10天大，由于体型小，它是最脆弱的。这只灰翅鸥一直在附近徘徊，也许它知道这个雪鸮家庭的计划进行得并不顺利。雌鸟不能离巢太远，尽管它几乎没给它们带回来什么。雌鸟似乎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这些幼枭没有得到足够的食物，半闭的眼睛可能意味着鸟儿状态不好。最小的那只看起来异常娇小。雄性雪鸮很少停止飞行，而是在空中盘旋得越来越高，搜寻下方的猎物。他的努力得到了回报，但飞回巢穴的路很长。
对幼鸮们来说，这食物来得太及时了。这是一场争食的竞赛，然而最小最弱的那只被困在队伍后面。雄鸟似乎在很远的地方发现了一个特定的旅鼠丰富的区域。它显然是个很棒的猎手，只是之前能抓到的猎物太少了。较大的幼鸮可以一口气吃掉一整只旅鼠。随着食物送来，情况看起来在好转。也许这个雪鸮家庭的运气迎来改变了。不过，最小的幼鸮和他年长的兄弟姐妹之间的差距正被拉得越来越大。雌鸟似乎意识到最小的那只在挣扎。它正试图为此做点什么。与许多其他猛禽不同，许多证据表明，雌性雪鸮是特别有爱心的母亲。镜头前看到的景象无疑支持了这一观点。尽管他试图通过分配食物来帮助幼鸮，但他的体力明显不支了。在这个阶段，每只幼鸮每天需要多达5只旅鼠。北极的天气变化如此之快，幼鸮必须处于良好状态，否则它们将无法度过任何更寒冷的时期。像这样的动物可以在几小时内从北冰洋滚滚而来。这会让旅鼠躲在地下不出来。现在连雌鸟也开始依赖雄鸟的食物了，它必须要给幼鸮保暖。这种动物持续时间并不确定，大约8小时后，雾在减弱。虽然雾已经有所缓解，但像这样的浓雾有时可以持续好几天。幼鸮的情况此刻又急转直下。最小的幼鸮虚弱而孤立地站着，它已经没有力气和同伴待在一起了。
雌鸟察觉到它现在太虚弱了，无法进食。不过雌鸟至少可以温柔地把它抱在身下。看到这种猛禽性格这温柔的一面，确实也令人惊讶。它只是一只雪鸮，凶猛的猛禽，但它却是如此关爱自己的孩子。现在连年长的幼鸮似乎也关心起他们日益虚弱的兄弟了。